们打字打太多，常常字忘了怎么写。焚而不悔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是焚而不悔呢？是让你的生命燃烧自己，但是因为有神，我们的生命可以不断的更新，并不因为这个焚烧而失去了生命。虽然是有火，像有火，像火一般。的试炼，虽然是像火一般的油火一般的试炼，但是我们的信仰和爱心是永不止息的，是永远不悔的。感谢主，我们今天能够在这里，因为有上帝的爱。若不是上帝的爱，没有今天这样美丽的相聚。好，还没问题，把握时间。好，来请。请问一下，你觉得画画是一条非常艰辛的路吗？那支持你下那个走下去的那个信念又是什么？两个问题。你觉得画画是一条艰辛的路吗？画画可以是一条艰辛的路。也可以不是，可以是，是因为在经济上，它是一个不固定的，不固定也不确定的。但是在心灵上，我们在绘画的时候可以得到很大的快乐跟满足。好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经验，当你在画画的时候觉得很快乐，那个过程就好了。好，第二个问题是，是什么支持你这样子一路走过来？是上帝的爱，是上帝的爱。所以当我们看到美人的画的时候，他画了很多上帝所创造的美丽大自然，你可以看到它的颜色非常的饱满，而且充满了生命的热力。他说啊，我是一个职业画家，我不希望人已经得了忧郁症，看到画呢心情够靠不足，安那去洗洗后啊，我希望看到画的人能够感到生命的能量，能够感受到上帝的创造是这么美，世界上充满了爱。这是我的职业道德哈，我有时候心情不好，我也会画画，但是这样的话你不会看到。我拿出来的画是让人家感受到上帝这位创造主，他给我们这么棒的一个地球，这么美的风景，这么美的每一件事情，还有他有画人物哈。那个我这边有一幅画呢，是他画他的猫啊。在这边这做成一个袋子。我看这幅画的重点是什么？看他们的眼神的交汇啊，眼神的交汇。哦，我们力学那个知识很厉害哈。
好，看他们的眼神的交汇，他们的之间的情感就在彼此的对望当中啊，那情谊就在这里流动啊。那这幅画非常有趣哦，因为这幅画呢，在我们办公室没有过夜，因为那天刚好被基金会来开会哈，那执行长一看就觉得很感动啊，他就当场就收藏。到了年底的时候打电话来说，哎，我们可不可以用这幅画做一点那个做一些周边的产品啊？结果就做了很多很多哈，所以有 T 恤，有 bag， 然后有花书板，有磁铁，有复制画一堆哈，那他们就拿来作为他们的年度的木款的一幅画。哦，好，还没问题。还没问题，请问一下黄博士，他学了几年的画？这是数字问题，数字问题。对不对？这是数字问题。可以问你吗？请问你学了几年的画？从小就开始，啊，从小学二年级被老师说，你画得很好，叫妈妈好好栽培。那时候就开始画画。那到高中哈，在美国读那个成长中学的时候，他的画也常得奖。可是直到那个时候，妈妈都不认为说这个女儿要往美术方面发展。啊，那后来到了升大学，然后呢读美术系，啊，妈妈才知道说，哎呀，原来我的女儿真的可以往这方面发展。还没问题，来最后一个问题，来请。不是啊，请问你啊，你如何控制接受手的那个力度？请问你怎么样控制你的手、你的运笔来画画？这是小夸台词了哈。是很简单的哈，因为我小时候学写字，每年小学一年级没有办法自己拿笔写字哈，那一直到小学二年级，他才自己写，可以自己写字啊。所以小时候呢是非常的辛苦啊。那他的这个美术的这个学习过程呢，是一步一脚印做来的哈。所以他有时候有一件事情会让他不太高兴，就是有人以为他是口足画家。他说：“我可是科班出身的。”我是受过正规的美术教育，一步一脚印，没有一个步骤可以省的。该读的书，该交的报告，该教的画，没有一样可以省。那个考博士是怎么考的？一个白板给他哈，前面坐了一排教授，教授开始问问题，然后他把跟你们这样情形有点像。你们问问题，他好，教授问问题，他就把答案写在白板上。教授经过开会，觉得他在学历在各方面都有达到这个 level， 他才可以得到一个美术博士，这是非常非常不容易。若不是上帝的恩典，若不是他自己本身的毅力，上帝也派了很多天使来帮助他，今天没有黄美莲站在我们当中，早就不知道被他妈妈去了天堂哈，两个可能都去了天堂。所以我们常常在学校也跟孩子们分享说，要爱我们的生命，因为我们的生命从上帝来，从父母来。自杀不能解决问题，只会制造更多的破碎问题，破碎的问题。